是相当的后面的，我们是属于后段班的，而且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好像我们都
穿着西装笔挺，可是我们的五六脏是体虚的，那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每天在呼吸非常不良的空气，那我们的健保也会非常的高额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因为我是彰化县宜寮这边的这边哈，还有彰化，我们是37.2，是比你们高。可是你们台中火力发电厂都飘到我们那里了，实在我们很可怜。然后还有南边是六千。 然后全世界第一名的第五名都夹带着我们，我们真的是每天早上起来就要磕个2下，脾虚一下哈。所以我非常的可怜哈。然后还有一点就台中火力发电厂，我们还是要要求南美改天然气，不管它亏损，可是人民的健康是无价的，经济跟健康能平衡吗？我想健康是无价的，不然有很多钱，难道我们去买一个比较顶级的棺材，把自己埋起来吗？也不好吧。所以我们希望。 健康是无价，然后我希望台中火力发电厂，我希望台中市政府有具体的作为，甚至要要求他天然气改，要煤炭南煤改天然气，不管怎么样赔钱也要做。为什么？人民的健康是无价的。还有市长就是说，可能那个电费的问题哈，我觉得那个建筑的问题，我可能要赶快改善一下哈。但是要用太阳能可能好一点。 然后去弄这个哈，这个应该要立即改善一下哈，要不然这样是非常不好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以下两点。谢谢。这两件事情都是很重要啊。目前我们新市政中心啊，当然是从十几年前就开始做规划啊，那个量体的确有它一些不够环保的地方。绿建筑有很多种指标了。 在一些指标，它是做不到的。那我们就往其他能做到的指标来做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们现在已经准备要弄太阳能，就是在这个顶楼这个做太阳能，在规划当中啊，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继续来努力。第二个有关火力发电厂的部分啊，我每次在谈这个台中市的低碳城市，我们谈了很多，我们努力的，我们从每个人开始努力，从交通，从等等开始努力，马上就有人提出来。 你所有的努力都比不过他一个太阳，他一个火力发电厂。你所有的努力都比不过他一天的量，所以这的确是我们目前最大的困难。所以今天我们两位立委都在这边啊，因为火力发电厂不是台中市政府能够直接去要求。当然我们可以提出一些主张，但事实上它是中央的一个主管。所以的确对中部造成最大污染。 大家都知道的问题，所以我想，我们愿意跟中央跟大家一起来努力，来做一些解决啊，它应该要克服，还是要克服，好不好？谢谢，谢谢蔡博士的回答。我们也希望尽快可以看到，反正市政府上面有太阳能。那么至于刚才所说的这个火力发电厂，因为那个立委在这边啊，我们非常努力的从原先其实2年开始。 由这个气体占的比例，一直到目前是6:4，也就6成是天然气，4成是这个煤。我们还在继续努力哦，这边报告，谢谢。下一位。我是要回应刚才那个大甲的老师哈、哦。